今天跟大家讲一下那个世代进站哦，后卡钳的异音。那后卡钳的异音呢是非常多、非常明显的。那这个骑久了就一定会有，新买的时候一定都不会有。所以目前4代比较多，5代还是有，可是会慢慢的遇到。那你只要有在骑啊，有在弄啊，就会有很多异音的问题。那这个异音大家一直在处理，一直在搞。那搞很久，4代 BR。5代，然后其实 Jet、雷霆 S 那些都会有，可是说真的，雷霆的后卡钳，雷霆 S 的后卡钳，它做的还不错，所以它其实不太会有。然后 Jet 的有一些有后卡钳的啦 ，Force SMA 他们那些的，如果后卡钳做不错，它异音就比较少。那如果像4代比较近战啊，大众一定都会有。那我们给你看一下哦。那这是4代进站，然后它的后卡钳异音呢，大概就是，等一下我给你看一下，都是因为这个，我可以看到它一直在晃，然后我只要大力一点，就会有声音。哦，那这个异音的部分呢，就是从这里晃动出来的。那车子只要起步的时候啊，刚开始在转的时候啊，就会有这个异音。那这个异音的部分呢，就会搞得你很烦啊，起步就一直吵啊，一直吵。然后它还有退刹车、高速抓空，也是因为这个问题。高速抓空的时候呢，也是因为它这个刹车皮啊，这个就是它会造成它的动。那因为它是浮动式卡钳，呢，然后它只要在骑的时候，我等一下会有录影哦，那个骑的时候的异音，起步的时候特别明显。高速拉转以后就不会有了，哦，那它就是因为它这个卡钳在做动的时候，它这边是有插销的，这边是活塞销，然后这边也是这边也是插销，然后它就是这个插销的时候，它这个是浮动的，那浮动式的它就会有这个异音在这边浮动，然后它变成它跟卡钳就会有这个问题，然后很多人会问说，那如果我改成浮动碟会不会就没问题？如果你改成浮动碟盘的时候，你的卡钳可以固定。那固定的时候呢，你的固定式卡钳呢，异音就会比较少。那通常我们改固定式卡钳呢，就会像我的车一样，好，这是我的车。那固定式卡钳的部分呢，我们就会使用到像大螃蟹这种。那这个下不下移，只是纯粹因为帅跟方便维修。因为如果在上面的话，像刚刚那台。哦，上面的话，然后我又被排气管烫到啊，拆装不方便啊。那我如果下移的话，拆装很方便，下面2颗螺丝拆接下来。可是螃蟹也是会有声音的原因，是因为它是固定式的，所以它本体是不会晃。我现在怎么摇，它本体是不会晃的。那本体不会晃，那它唯一会有声音的就是这个刹车皮，你看啊。我现在只要在那边挑逗这个刹车皮，哦，它这个刹车皮就会动。那刹车皮会动呢，就会变成它刹车皮会左右撞。那左右撞呢，它刹车皮就会造成它一样会有异音，可是它就比较小声。那刹车皮在那边撞的时候，你本体卡钳本体就会有伤哦。哦，那这个本体有伤，那就麻烦了。那另外一种是换浮动碟，可是浮动碟呢，我本人啊，浮动碟大概用了6-7片以上。那浮动碟呢，它的浮动扣很容易松掉，所以现在这是固定碟。然后浮动碟有很多家，像暴力斧的 PBF， 然后还有什么那个，如果浮动扣可以单独换，大概每3000到5000就浮动扣松脱，然后浮动扣扩孔就要更换浮动扣，这是有可能的。所以说浮动碟的部分呢，我们就觉得它消耗的又太快了，所以我们就改用那个固定碟。那固定碟呢，如果高速下会有抓空的问题，这是我们最大的问题点。那我就会有一些特殊的改法。那这种状况呢，我改了螃蟹以后呢，为了让高速不会抓空，第一下不会抓空。抓空的原因是因为你在转动的时候呢，车子会震动，然后车子震动以后呢，因为你固定碟它车子轮框这些会在震动，排骨也会震动，这排骨会震动的情况下呢，就会退刹车皮。刹车皮被退了以后呢，你第一下会抓空，是需要把刹车皮往前顶到你跟碟盘一样。然后跟碟盘一样以后呢，第2下抓才会有。那我改螃蟹的时候呢，我有做一些偷吃布的方法。
然后让杀螃蟹的部分可以跟前面我们对视啊、辐射啊等等的方法差不多，雷同的方法。哦，那我现在拆给大家看。然后我就刚好有客人呐、把4代的卡钳已经出现大问题了，很久了，受不了了，我就把它更换了以后，拆下来的商品就把它留下来了哈。这一颗是4代的卡钳大家应该都看过了哈。那4代的卡钳呢，拆下以后呢，就长这样。那我就把它分解来给你们看一下哦。它基本上呢，刹车皮我已经拆掉了那它这个就是它这样的插销它等于是它这边有这个插销，可以让它做浮动前后。那当你刹车的时候就能前后。然后它这边有一个插销插销。那很多人会说什么异音套件异音套件让这边的插销比较紧啊，然后这边的插销比较紧啊。那基本上呢，我测试过啦，没有什么太大的效用因为其实它只能暂时性的，然后暂时性的让它比较紧，就是其实在这边插销，很多人都会涂什么牛油啊、黄油啊，然后加铜片让它变紧啊。可是我觉得效益不太大，因为它做动要顺，它才会刹车。那你做动的时候，它单向活塞它会推了以后这边受压力这样子。那现在其实看到拆下来这一颗最大的问题点，第一件事情是它这个插销呢插进来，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刹车皮插销，它的插销你看这边已经缺个角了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我转横的，这边已经可以缺个角了那它这个缺个角的部分呢就很明显。那如果你刹车皮卡在这个缝隙的时候，第一个卡住，第一个刹车皮你的刹车力要变弱，因为它刹车皮会咬在这边，你抓刹车的时候它往下推的时候它会歪的，刹车力要变弱。然后如果这插销断了，你刹车皮是勾在这上面嘛，刹车皮是一个半圆勾在这上面，然后这边其实都没有卡住这边它只有一个这边的座卡住，然后卡住以后呢，卡在这边放在这里，然后那边插销勾住，那这样它就会插销一掉，这边刹车皮就掉了。那刹车皮掉了，你就恭喜你，你可能会瞬间没刹车，那你可能会很危险。你看到没有？这边这个卡座，我来比给你看，这个座也是微掉了，都被磨到微掉。这个你看这边这个刹车皮也是撞，它就是刹车皮其实平的是这样正常是平的。然后呢，刹车皮在上面这边的时候，它就一直撞，停，然后撞出这一个大卡座。这撞出来，然后这边也撞出一个卡座，这样子出来斜的，这边也撞出来了，撞出来那刹车皮会掉在这里面，然后它间隙会撞到这外面，然后就会一直有声音，这边一直撞，然后呢，你看这边的那边卡座也撞凹了，这边插销也撞猫了，这是4代原厂这是原厂卡钳后刹车没有改的情况下，就发生这种状况。你车子一定会震动后面一定会震动有些人说我们改车才会震动，很多原厂车也会，不用担心。你只要会起步的人都会震动，因为起步才会震动，高速反而不会震动高速震动频率太快，所以其实高速车子才不会有什么震动。你反而慢慢骑的时候，一直持续保持慢慢骑，你可以看刚刚的影片，反而在低速的时候才会有震动声。
高速的时候反而都不会有震动声。然后这个卡钳还有出现一个最大的诟病，就是你没有看到这个是这个插销的孔，这是这个插销的孔，你看到没有？然后它这边已经要破了，它这边已经要破掉了。哦，那如果你让用力出来破掉了，它已经震到要破掉。那如果它破掉的话，我想这个卡钳也瞬间一刹车就跑掉了。那这个破掉，这个也是很危险的哈。这台车你说骑多久？我记得它好像骑了差不多3-4万吧，3-4万公里哦。啊，4代站买的都已经有个5年，3-4万公里，我觉得很正常啊，对吧？3-4万公里后卡钳就这样，哦，那很多车子都发生这个问题，所以说要特别注意。好，我们再看一下下一个。好，现在螃蟹拆下来哈，螃蟹拆下来后，我把插销已经拔起来了。那插销拔起来的情况下呢，它有一个这个弹簧片，哦，那这个弹簧片呢，就是原本它是卡在刹车皮上面，然后前后这样卡在上面。那因为没有，它等于是它其实只有顶插销，它却没有顶刹车皮，所以刹车皮其实你看可以是松的哈，它这就会松的，就是松的。然后松的部分呢，刹车皮呢就会有震动，震动久呢，卡钳就会有无意掉。那这部分呢，我觉得就是最大的问题一点。那通常呢，我的做法呢，就是我会把这一个弹簧片呢再做加工，再去凹一下，然后我去把它凹。这其实很难凹啊，都要做一个持续的测试，然后持续的再凹。这很土炮的方法，可是没办法，因为真的这个问题点哦，每次都搞死人。然后我拿进去，然后你看。好，经过我不断的测试，要凹这个要凹完以后塞进去，凹完以后再塞进去，然后测试以后刹车皮会不会晃动。哦，这刹车皮如果会动，哦，那这个会动的话就不行了。哦，你看它这样子会动啊，它在里面原本它就是会动，只是它动的幅度大小。那上面这一片特别会，那里面这一片特别不会，因为里面这一片它其实比较紧一点点。那其实也是因为那个里面震动比较小，外面震动比较大。好，那我们那测试完以后呢，我凹完大概是，其实形状没有一定啊，因为其实每次凹我也没有办法一次凹都不一定。可是测试完凹完以后，你塞进去以后就是变成，我基本上一边塞进去，哦，一边塞进去，然后另外一边在上面，然后中间插销也是要能过，然后我现在把它塞进去。我刚刚测试完了以后，因为凹有的时候一凹就可能凹了10几20分钟。哦，测试完以后呢，我们就会把它塞进去。哦，插销的部分我现在也是换新的，因为其实插销也会微。哦，插销久了以后呢，它会像这样子，这个你看这边有没有？它已经微掉了。这边就是它已经微掉了，所以插销的部分也是会微的。哦，时间久了它就是会微，因为它会跟这是刹车皮磨的哦，这刹车皮磨的哦。哦，刹车皮这个洞啊。刹车皮这个洞会跟它磨，然后在里面久了，它这样磨久了就会出现这个。当然时间久了洞也会变大，然后当然啦，刹车皮磨完就要换掉而已，这是小事啊。那插销也是会的。那 Brembo 插销都有出那种白铁的啊，我这一颗是钛的 ，OK， 钛的一样照微哦，所以基本上不一定要换到钛的啦，这变成说其实可以换个白铁
当做消耗品这样子。那我现在是因为我泰德如果有无意的话，它那个刚好那个沟槽的地方，它一定会更大，所以它的震动就变大了。那如果我现在换成白铁一个新的，然后我加上我凹了以后呢，我现在去把它塞进去。哦，那个一定要有弹力，很难塞。我现在很难塞，原因就是因为它弹力压着，然后这个弹簧压住，所以很难塞。所以我现在都会用点工具去把那个插销抓正中，哦，你才会好塞啦。然后塞进去以后呢，压到底。哦，记得插销一定都有 R 销哦 ，R 销一定要装，R 销没装就会喷掉。哦。然后装完以后，阿肖要把它转到内侧。哦，你转到内侧，它才不会往后跑。哦，基本上是不会掉了。好，这样顶完以后呢，你看到它这个里面弹簧一边伸在里面，一边卡在外面。哦，有时候这个外面之后卡的时候不漂亮，就把它转一下就好。哦，这个因为我这个已经凹过很多次了啦，每次凹每次用。然后所以说它呢比较难看，如果是新的卡钳一定很好看，哦，可以凹得很好看。然后接下来凹完以后呢，你去摇刹车皮，你看它就不会动了，哦，这刹车皮都不会动了，哦，这个刹车皮就是变成说它只会往前推，然后往后这样子。那它那个左右这边它变成有顶住，你看它这边就可以顶住有缝隙，哦，要不然你看我硬去压那个弹簧片，它就可以动。那如果没有压到弹簧片的话，它就会变成它。所以说，如果它弹簧片有压住的情况下，你这样摇就不会有声音。哦，这样摇就不会有声音，要不然它那样摇的话就会有声音。哦，所以说这就是我处理异音的方法啦。当然还有很多方法，有人说有很多改装的方法，用什么？主要是如果用浮动。一定要有一个是浮动，一个是浮动卡钳，一个是浮动碟。所以原厂是用浮动卡钳，可是浮动卡钳在插销的部分就会容易出现问题。然后如果用浮动碟，现在目前后浮动碟的部分呢还没有办法做到很好，所以它一定会有一个问题在。所以像我自己以前用浮动碟，就每大概3000、5000就会换一片，3000、5000就换一片，3000、5000就换一片。好。那如果是固定碟的话，就是会有抓空的问题。很多人说高速抓空啊，然后那个什么骑一骑啊，然后就会抓空啊。那个东西刹车变软啊，那就是因为固定碟又固定卡钳的问题。这个我很多人问我，那我现在直接讲，就说像我这样子固定加固定，速度的部分我就不多说了啦。反正。有没有高速都有机会会抓空嘛？那我只要经过我这样凹以后，声音减少，然后抓空的部分也减少，所以我基本上这是我自己测试出来的，所以我就会把它做这样子测试。然后我很多客人我也都是这样改。哦，这样用完以后，你看我现在这个刹车皮很紧，它就是会很紧，它就不会有什么声音，对啊，那因为这样子的话，它就可以处理掉一些问题。当然啦，下移卡座的部分，还有人就很多人觉得说，像我这个下移卡座是前45度，那还有后45度，后面的话震动会比较大。前面震动比较小，所以很多我们下移卡座都会往前移，离 case 越近，它对于那个震动会越少；离 case 越远，震动会越大。那所以说，我们就会开始把尽量让它离 case 近一点点。所以说下移卡座的部分也有差，那上移的部分就固定的，上面原厂就固定在这里，所以是固定的。那就看你个人。那我觉得4代后碟这声音光搞就会搞死人，没关系，我会再拍一集，光4代后碟噪音的部分，
可能就会让验车都不会过。那请问一下，验车不会过，这个噪音的部分，原厂要赔我们吗？哦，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再讨论。今天先到这里，拜拜。结尾，好，欢迎大家订阅、按赞、分享，高动力 HPM。